敦煌机场纠结了半天，最后我们订好机票，从西北出发到兰州，计划乘坐汽车直去传说中的秘境村落扎尕那。这个在机场做的决定，让我们毫无防备地来到高原地区。在前往迭部的路上，最不缺的就是风景，运气好的话还会遇到牦牛群。7000万年前的喜马拉雅造山运动，造就了青藏高原。经过几万年的演化，在东北部形成了由西向东的叠山山系和高原阔地。今天，因为一个巧合，我们来到了这里。这个秘境叫做甘南。四川部的格尔底市最深处，就是白龙江峡谷的入口。峡谷森林，红岩白江，地处空灵，让老母氏如藏语之意形容一般，视为仙女。回到城市的生活之中，我们的执念又会是什么？或许当每个人找到属于自己人生的执念，在生活的这场修行上，才能永远充满希望。